第二个，我们怎么样利用纠结这件事情啊，去厘清位阶的高低？哦，怎么样利用纠结这件事情去厘清位阶的高低？首先呢，你要知道纠结它在起涨点的判断是什么。好，第一个，它在突破前哦，至少要3线纠结，这第一件事情。第二件事情，就在突破的当下哦，你要站上均线哦。那这个的反义就是说，尚未突破之前哦，它可能会在均线之下哦。好，我再讲一遍哦，突破前至少就要先3线纠结哦。突破中要确认站上均线，换言之，突破还没突破之前，它可能在均线之下。好，再来是突破后，突破后均线呈现多排，好，这里代表的均线是50-20。哦，这里代表的均线是50-20。哦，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什么意思哦。这个起涨判断，哦，我把它称作纠结3部曲，让大家容易去理解哦。好，这一档一样哦，这一档是警报器选出来的标的，它在这一天选到。好，它在这一天选到，那我想这一天很明显嘛，大家应该看得出来它是一个突破吧？好，这一天是一个突破，我想大家看得出来。好，第一个，它在突破前有没有均线纠结？有，哦有。第二个，它在纠缠的过程中 ，K 棒有没有在均线的下面？它是在上下单边一直晃动的嘛 ？K 棒有跌破均线，也有站上，也有跌破，这样有没有？好，它在突破的时候有没有站上所有均线？哦，有。好，那它在延续的过程中，就是在这件事情在行进的过程中，均线有没有慢慢变成5日、10日、20日多头排列？有。好，当这3件事情都达成的时候，这个延续性就会出现。哦，但是我必须说了，不能保证会延续多久。哦，不能保证会延续多久，但是总比有些人，因为我听到很多战友都会跟我讲说，啊，我买在突破，哦，比方说我买在这一天，哦，结果隔天就杀下来。换言之，就是只有突破1天呐，啊，隔天就死了这样。我发现很多人都是有这种毛病啊，这种问题啦，然后这个状况哦。那我有去看他们的选股哦，都会有一些追高的问题哦，所以今天特别啊，这个详细的讲这个策略哦，让大家以后在选股的时候能够去做判断哦，去做判断。好，所以我们再来看下一档。好，这一档一样是 Boring 的 PP 的策略哦，我当时是在这边教学。好，当时在这边教学哦，那这个也很明显，我想大家看得出来，它是一个准突破的一个形态。哦，那它也在这天做出了突破哦，那警报器也有跳哦，1月6号这天做出了突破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它前面有没有符合刚才讲的3件事情。第一个 ，K 棒必须在3条均线以下以上，在那边转来转去。好，所以你可以发现，它在前面其实 K 棒是曾经跌破3条均线的哦，不是没有，是有过的哦。那第二件事情是均线要纠结，那这个也有发生。好，第3件事情是 K 棒在突破的时候，你要站上所有均线，哦，在这边也是有发生。哦，那最后就是均线有没有开始慢慢呈现多头排列？有。哦，在这边就有了哦。当这个多头排列一出现，包含前面几件事情都有发生的时候，趋势的延续就会开始。但是你要注意一件事啊，你必须要有前面这几件事哦。你如果没有，只有后面这个不行哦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只有后面这个不行？我跟大家讲为什么。因为这个地方也会有多头排列。懂我意思吗？因为涨多了嘛，所以这里也会有多头排列，但是这里会不会有刚才的纠结跌破均线的问题？通常不会。你做突破之后马上就死掉的这种高档处的突破，通常它也是多头排列，通常啦，哦，但是它比较不容易，哦，比较不容易出现，哦，另外这几个现象，就是说在均线之下，均线纠结。站上均线，比较不容易出现这几个现象，了解我意思吗？哦，好，所以这一档也是这个1月份的当时的教学，哦，在这边吧，1月5号、1月4号的教学，哦，那个时候是用准突破策略去找的教学，然后那当然
因为现在的警报器准突破策略还在测试中啦，所以但是你用葛兰碧突破策略一样，这天是葛兰碧突破还是准创高我忘了，这个好像是准创高的啊，因为它前面都没有任何的 K 棒了啊，一样可以选到这一档个股，所以各位可以看哦，你利用刚才的教学，你再搭配筹码，其实你也可以很容易的能够抓到这种延续性比较高的标的。这筹码很明显嘛，这个就是 Boring 的筹码形态中的叫做九连宝灯啊，这个叫九连宝灯，就是外资、投信、主力都是买方叫九连宝灯，在这一天它延续性就会比较强延续性就会比较强。再次提醒延续性强不代表会涨1倍、2倍、3倍这是两回事延续性强只是说比较不容易让你遇到你一买突破，隔天就死掉了，了解我意思吗？很多人一买的突破都买在隔天会死掉的地方，我也是觉得蛮厉害的，代表它很容易追高比方说你买的突破，假设你是买在这里，哇，那你就很危险了为什么？这边也是突破啊，这根也是突破，了解我意思吗？它也是突破前高啊，没错啊。可是这个就危险了，为什么？它均线有没有多排？有，可是它前面有在三条均线之下吗？没有。它前面有纠结吗？没有。了解我意思吗？那你就表示说你买的位置比较高了，你就要小心了就要小心了有理解吗？今天大家比较安静是大家很乖在上课还是怎么样？今天大家比较安静有听得懂今天的教学吗？其实今天教的比较仔细但是它不是很难的东西，但是它很有用大家有听得懂吗？如果有听不懂还是可以发问还是可以发问